所需要的原材料有鸡肉、花生米、干辣椒、大蒜、老姜、大葱。在这里给大家说一下，有的用的是鸡脯肉，但是今天咱们这个食材比较高级，用的是农家散养的乌鸡肉的鸡腿来做，口感味道最佳。先用温水将花生米浸泡15分钟。先用剔骨刀将鸡腿分割，然后去掉鸡腿大骨。然后将鸡腿肉切成小条，随后切成均匀的小丁，大小1厘米见方最佳。将泡好的花生米去掉外皮备用，如果嫌麻烦也可不用去皮。锅至小火，加入食用油，下入花生米，炸至酥脆备用。这个过程大约需要3分钟。花生米要凉透才会酥脆，因此在制作此菜时要提前将花生米炸好晾凉，否则成菜口感大打折扣。将洗净的大葱切丁备用。将蒜切片备用。老姜也切片备用。下面我们对鸡丁进行上浆处理，先加入适量料酒，再加入生抽5克，少许食用盐，用手抓至上劲，然后加入鸡蛋清抓匀。随后加入适量玉米淀粉，抓匀。最后再加入少量食用油拌匀。加入食用油的目的是为了防止在制作时粘锅或粘连。把姜蒜片放到已做上浆处理的鸡丁之上，青花椒20粒左右和干辣椒放到一起备用。干辣椒最好选用贵州子弹头。下面我们来兑一下碗汁，先加入白糖15克，陈醋15克，生抽10克，味精少许，生粉适量，清水20克，拌匀备用。锅至旺火，至锅，加入适量食用油，先下入青花椒和干辣椒。在干辣椒变成棕色时，下入鸡丁，不断翻炒至断生，然后下入葱丁，略微翻炒，拼入碗汁。生粉容易沉淀，即便兑碗汁时已经拌匀，在冲汁之前都必须再次搅拌一下。待芡汁成熟，加入花生米，略微翻炒即可出锅。陈菜特点：色泽红亮，辣中带甜，甜中带辣，呈小腻之味。鸡肉的鲜嫩配合花生米的酥脆，相得益彰，形成鲜明的口感对比，让人欲罢不能。